很多人说苦，有点接受不了。今天我们做个甜甜的，而且作用比较大的秋梨膏。我们先准备7个梨，刚好10斤，大概17块。把皮削掉，还是那句话，小心手。很整齐的一条哦，嘿嘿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用筷子从中间戳进去，这样就不会擦着手了，擦得碎碎的。看看，这样比手拿着擦得干净多了。把梨子全部擦成细丝，最后是这样满满的一大盆。你们说这样端着喝是不是更过瘾？把姜切成片儿，再切成丝儿。10个干枣，切成枣瓣，去掉核儿。准备2个罗汉果，敲碎。把梨子全部倒大锅里，加上干枣片、姜丝儿、罗汉果，50个冰糖，搅拌均匀。大火烧开，转小火煮上20分钟。像这样颜色发黑，并且梨子软烂，捞出里面的渣，把汁子按压下去，不要扔，等下还会再挤压一遍。渣子捞完以后，把汁子再过滤一遍，更加干净。备用。碗里铺张纱布，把梨渣倒纱布里，挤出里面的水分。怕烫的就等等，不怕的就直接下手挤压。最后剩下的干渣就可以扔掉了。把汁子倒回大锅里，开大火烧开，水开转中火继续熬。这是25分钟时的状态，这是42分钟时的状态，这是60分钟时的状态，最后是这种粘稠的流水状。稍微晾一会儿就可以倒罐子里了，凉了太粘稠不太好倒。我们的秋梨膏就做好了，等完全凉了就像蜂蜜一样粘稠。取一勺放杯子里，加上适量的温开水，搅拌均匀。喝起来甜甜的，秋天喝还是很不错的。具体有什么作用呢？你们应该都知道吧？大家喜欢的话记得试试哦。我是姐儿，喜欢记得关注哦。